好，那么6月1号开始呢，花莲市公有市场实施自主防疫分流，身份证尾数单号双号是分日采买。那么对于自主的分流，不少采买的民众表示非常乐意配合。之前花莲公布的确诊足迹曾出现在传统市场，不少民众担心传统市场成为防疫破口，希望做好分流。因此花莲市公有市场如重庆、中山、复兴、中华、大同以及民营美伦市场，即日起实施身份证尾数单号双号自主分流采买制度，并呼吁乡亲快买快走，一次购足。就是一次把它全部都买起来，冰起来放就好了。对啊，单数还是双数啊？我吗？其实我是单数哎，可是因为他是昨天才通知，所以会来不及这样子。对啊，那我还是会尽量，我会配合，就是说就是单数的时候再出来买东西就好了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疫情的关系，现在买东西会不会买完就走？很快，当然是越快越好啊，就是不要逗留太久这样子。对啊，以前会稍微闲逛一下，现在就不逛。对啊，以前逛市场是乐趣，现在就不是乐趣了。现在就是赶快买完就赶快回家。以前是每一天啊，除了休市以外啊，是。现在的话大概3天吧。所以即使是现在可能因为分流的关系，可能您只能够一个礼拜来3天的市场，但是你觉得这个政策是可以做配合跟接受的？绝对要配合，绝对要配合。因为现在讲难听一点，还没有疫苗的打嘛，所以说你唯一的主角的方式啊，也就是这样子而已啊，也希望大家能够配合。因为很多民众在问我们要怎么样来分流，那希望政府给一个相关的一个依据，所以我们提供这样的方式。那现在如果说他们有急迫性要买的部分，那仍然还是可以到市场，我们并没有强制硬性的部分。那也希望大家做好分流，让市场的机制都能够继续运作，让民众采买也可以继续运作。实施的第一天，不少民众还在习惯单号双号分流采买，但对于疫情影响也都愿意配合。以往都会花很多时间逗留，现在要买什么在家就会先想好，一次多买一点，买好就赶快走，也能减少出门采买的频率，携手防疫，期盼疫情早日趋缓。记者蒋方彦，花莲市报道。